出门去找我朋友吃饭了，刚准备好、整理好，然后要出门。我今天要去彰化跟朋友看展览，然后先去双连一起吃个午餐。今天是跟以前的大学同学出去，难得的好天气耶！拜托，就这样一直到我回温哥华吧。现在是23度，然后台北人都穿的超多的，23度哎，是我穿衣服有问题，还是大家真的觉得很冷？好可爱的招牌哦！等下在外面拍照。好。没有，还好。我怕我切不好，没关系啊。我们还有另外一个。对。什么时候开始？已经开始了。我不着急。我下午在拍 vlog， 但我不是很认真的那种。你有留什么呢？哎，好嘞，怎么跟那个影片不太一样？Part two， 没关系，我们在一起。扭蛋机好大哦！不会吃到它？不会不会。结束以后就会有可以买东西的地方，无限的史努比。不同人来，超好笑。史努比真的很烦耶。
那三个颜色的史努比好像草莓跟黑糖还有芋头珍珠。然后去拍头贴。超多人的。还有可以弄头发的地方耶，还有道具。我帮他拍全身的，要哪一个？哦，猫咪的蛮可爱的。那我们看到那个粉红色的呢？那个小熊软糖。会不会现在没有？它没有那个倒数的时间了。我们临时决定要去新北野诞城，所以我现在来租店。半城板桥人的噩梦，猫咪老鼠哎、欸，我是来看灯的，还是来看人的？这里有一个长廊，然后都是灯，感觉每个人都一样，只是不同的颜色而已。还有不同的赞助厂商。我觉得好像一年比一年的广告来得多。是麦香耶，而且他的行销台词想得真好。长辈都很喜欢。对啊，这个马是白色的，很漂亮。我不得不称赞一下这些父母，为了小孩认真的排队。长得有一点跟我想象中的不太一样，我想象中它比较可爱一点。这好像眼珠子哦，好多人哦。但是我觉得我可能有，因为我有抽。我关灯了呢。对啊，你的。他们把都看到了。
觉得很梦幻。太 Q 了吧！那小熊饼干呢？超可爱的。那个美丽熊好可爱哦。去寻找晚餐。好多人。欢迎光临。所有朋友一人点一个，然后结果都卖完了。我们改吃冻饭，定时。吃什么？就是我有那个店里吃的，但是比我现在。谢谢。好酷、哦！好气到哦！好气哦！好气到。哎，你是那种连锁的连锁？这真的好像刺青哦！到了，怎么样？吃完饭了，要回家了，拜拜。